再来看花莲港，今仔早起有一只渔船沉落去海里咯。本地经准备要出海掠鱼的船长发现讲船进水咯，马上就驶登去渔港，甲船绑伫港区的布花。无想讲缆线上过油，结果断去，渔船就沉落去海里，有一寡乌油走出来哦，浮伫水面。环保局等单位嘛赶紧去处理。因为溺水紧急停靠伫花莲港当地渔船，因为挡袂住重量，所以也是断去。坐伫岸边的船长无奈看到船只就安尼沉落去，心中真艰苦。我发现安尼袂使，我赶紧个大车冲伊这壁边后来，所以我绑个吼，啊，毋过后壁吼袂动，啊，就放伊啊。冲很快啊，你若无冲很快，我如果说发生在航道，哦，会更加麻烦。这件意外发生伫11早起7点，一只花莲籍渔船凌风二号当要出海作业，伫出港前1公里的所在，船长发现船入水，赶紧返航将船先停靠伫泊岸边，想袂到最后也是沉落去，水面已经有部分油大。这艘船里面大概有18公升的机油，以及20公升的柴油。这个船长在离开船舶之前，也有紧急把这个机油的油舱给紧急关闭哦。目前现场是没有人员伤亡，以及没有大量的这个油污泄漏的情形哦。也不过因为水压的关系，内部机油也是有可能闻出来。环保局甲海巡队蓝天挂研究，防护网甲水油棉，若有污染就开发。全部都有啊啦，我一看就钱我。这唔是咱一个，我这该做，这应该爱做的啊。阮只是讲，跟你讲啊，这个到时候围的时候要防护好，然后拉起来，不要让油再继续扩散。港公司强调，已经搁派一台吊车去支援，计划将船身前后平衡了后，再吊起来。离水线前下行抽打船只引进的机油甲油箱的柴油，以避免污染。记者综合报道。